以色列越来越好战，几天之内对多个国家或势力发起空袭，不怕挑起大规模战争。以色列的表现近日越来越亮眼，在本月12日，以色列在一次空袭行动中炸死了加沙地带武装分子的高级指挥官，引得该地的武装分子愤怒地发射了大量的火箭弹，对以色列予以还击。而以色列在开启铁穹防空系统自卫的同时，也朝加沙地带发动了空袭。一时之间，这两个地区上空火光冲天。且值得一提的是，以色列在还击的同时，还抽空对叙利亚首都发射了3枚导弹，炸得叙利亚是措手不及。此事之后，联合国紧急介入调停，以色列与加沙地带的武装分子签署停火协议。在人们以为事情将告一段落的时候，以色列官方又高调宣布将继续对加沙地带发动袭击，以实现定点清除的政策。停火协议名存实亡，双方继续开火将只是时间问题。随后，以色列又将矛头调转叙利亚，在本月19号，以色列与叙利亚在戈兰高地进行了小规模的交火，双方互相发射了不少火箭弹。在当天晚些时候，以色列又空袭了叙利亚国际机场，而到了第二天凌晨，战斗再次打响，以色列又向叙利亚发动了较大规模的空袭，空袭对象为叙利亚境内的伊朗势力和叙利亚陆军等目标。据悉，以色列当晚派出6架战机低空穿过黎巴嫩境内，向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发射导弹，但大部分导弹都被叙利亚防空系统所拦截，只有2枚导弹成为漏网之鱼，击中了地面的居民楼。总而言之，以色列在这几天悍然发动了多起空袭事件，甚至还同时袭击两个国家或组织，这不禁让人想问，以色列如此好战，底气从何而来？实际上，大部分人都知道，以色列背后有美军撑腰，其军队更是装备了不少美制先进武器，如 F-35 战机等。与美军的铁杆盟友关系就是以色列底气的来源。但就目前的情况而言，以色列正变得越来越好战，一言不合就发起空袭，还直接无视停火协议，对敌对势力发出袭击警告，甚至让战机抄近路穿越他国领空。这一切都表明，以色列人完全不怕挑起战争。从以色列表现出的好战程度来看，让人忍不住产生联想，以色列这是要抢俄罗斯人的名号，当中东版的战斗民族。